大家好，我是爱元神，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黑神话悟空果然蜘蛛精没死，我们都被八戒的精湛演技给骗过了。黑神话悟空隐藏彩蛋，游客暗藏玄机，悟空师傅上线，隐藏地图。众所周知，四妹和悟空的剧情令人意难平，但八戒和蜘蛛精的剧同样让人感到惋惜。当我们否在为四妹鸣不平打上天庭的时候，八戒和蜘蛛精是否也应该会有一个新结局？其实柯友给我们留一个很大彩蛋，蜘蛛精并没有死，在二周目时有一个丹药蛇藏丝，除了外观形状对上了八戒天蓬与莲蓬之外，有意思的是蛇藏丝中的少了一个莲子。剧情里面的蛇藏丝本来应该是有七个莲子，图一对应的是蜘蛛精精的七情，但天命人手中的莲子为何会少一个莲子呢？首先可以明确的是，天命人手中的跟契合游戏时机里面的完全一样，比如第一章的眼见喜，第二章的耳听怒，第三章鼻嗅爱，唯独第四章经过八戒手里的蛇藏丝出了问题，可以断定这绝对不是偶然。更有意思的是，八戒对宝贝的台词是好东西放老猪这里才踏实，这也绝非巧合那么简单。更为重要的是，当游戏内妖怪发生真正的死亡时，是会出现灵韵然后消散在空中，就好比红孩儿死亡的时候就给了相当久的镜头，但蜘蛛精直到死亡那一刻并没有给到镜头，而是给了八戒。按理说这个时候应该两个角色都会给镜头才对，没有给就说明了这里面有猫腻，说明柯游还在藏。如果说一个不合理是巧合，那么一堆不合理下来就不是巧合了，而是刻意安排。由此见得蜘蛛精并没有死，我们都被八戒那精湛的演技给骗了，柯游这一波操作属实够可以的。黑神话悟空游戏真结局动画中1分15秒暗藏玄机，师徒四人路过比丘国时，身后鼓楼的牌匾上赫然写着游客楼，真是好家伙，从唐代就开始开游戏公司是吧？冰湖小庙，不知道大家在打金融之前有没有觉得冰面上的这座庙十分眼熟，它其实就是曾经出现在动画大闹天宫以及86版西游记里孙悟空大战二郎神时变的那个小屋子。菩提老祖在游戏里教我们定身术隐身术的是土地公，但是当你打开土地公的背景介绍时，这些法术都是一位老道士嘱托土地公教给我们的，而这位老道士指的应该就是悟空的师父菩提老祖。弥勒佛第三章的弥勒佛是个9岁左右的小孩，这是因为今年刚好是弥勒演员铁牛老师去世的第9年，所以用这个9岁小弥勒寓意铁牛老师的轮回转世，以此缅怀。奔波儿霸游戏里每一章都有一只隐藏的青蛙怪，他们名字都带着一个波字，借鉴的就是原著中龙宫小兵奔波儿霸和霸波奔，并且你把这几只青蛙全打完后还能升级得到游戏里唯一神针精魄波波浪浪。金石长老在游戏的第一章，金石长老的开场动作和86版西游记里的一模一样，而且仔细观察会发现他的大头上有明显的裂痕，这是因为在原著中金石长老就是一头撞死的。黄眉的恶趣味，众所周知在原著中唐僧有四个徒弟，分别是悟空、悟能、悟净和小白龙，而在游戏中黄眉为了 cosplay 唐僧也收了四个弟子，分别是不空、不能、不净、不白。八戒的品种相信很多玩家都很好奇，为什么86版电视剧里的八戒跟黑神话中的八戒反差那么大，这是因为当年电视剧的八戒为了让观众更好接受，参考的是欧洲引进的大白猪，而游戏中的八戒参考的是原著，是正儿八经的国产野猪。话痨八戒游戏里你被冻住时他会笑你雪猴子，你打怪时他会骂你棍是凶眼却瞎，甚至他还敢在背后吐槽师父，如果你先一直骚扰他，他会气得打你一钉耙，不过如果你通过正刀让他人仰马翻，他依然能嘴上几句缓解尴尬。而且你用铜头格挡八戒的耙子以后，一小段时间内八戒不会给你加血，还会说老猪才不管你。丢失的金丹第四章结尾，我们目睹了八戒和紫珠儿的生离死别后取回了大圣六根之一的蛇藏丝，不过当我们在下一章查看根器时会发现莲蓬上的金丹少了一颗，而在之前的动画中八戒是先走向莲蓬的，所以这颗消失的金丹很可能是八戒偷偷拿走用来救紫珠儿的。最强防御游戏第六章有一只不起眼的小乌龟，你别看它人畜无害，它可是游戏里最强防御的存在，
满城蓄力也伤不了他分毫。就算是大圣归来了，也会被这龟龟无情震刀。神秘地图在第二章的隐藏地图中还有一个隐藏地图，挤进墙内你就能看到一大片全新区域。难道这就是后续的 DLC 内容？大圣的关爱在最后一战中，大圣会和逗小孩一样玩弄天命人，比如你的蓄力力棍大圣能一把抓住，如果你一直蓄力不打，他还会摆出同样的招式让你知道什么叫小巫见大巫。如果你被大圣震刀了，他会打出一套帅气连招，然后打个哈欠嘲讽你，并把棍子踢给你。最气人的是，你在喝酒补血时，大圣还会用定身术定住你，然后抢走你手中的酒葫芦进行品尝。大圣归来，当你三周目真结局通关后，会解锁真大圣形态，满续就能触发三句大圣语音彩蛋，并且还是自带 BGM 的。不知道大家当时听到后会不会非常激动呢？老猴子和唐僧，大家还记得那个给我们讲故事的老猴子吗？很多人觉得他就是唐僧，因为他衣服上面有飘带，像带佛珠，一副佛门中人的打扮。别人称二师兄都是天蓬元帅，又或者是悟能，而他呢，则是亲切的叫八戒，同时又称呼悟空好一只泼猴，和唐僧的语气非常相似。那么问题来了，大家觉得这只老猴子是否就是唐僧呢？